过年了，大家想好年夜饭吃什么了吗？如果还没想好的话，可以去尝试一下盆菜哦。盆菜是粤菜系里的客家菜，是广东和香港的饮食习俗，里面汇集了鸡鸭鱼、鲍鱼鱼翅等各种山珍海味。我们去年订的是半岛海鲜家的盆菜，六人份锅258，十人份锅368。我订的这个是六人份锅，但其实量很足很足了，里面有鲍鱼鱼翅。其实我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鱼翅，也不知道为什么美国还能吃到鱼翅。还有海参、发菜，由于发菜和发财谐音深受广东人民的喜爱，但是由于它破坏环境，国内现在已经吃不到了，也不知道为什么美国还能吃到。另外还有大虾、猪蹄、贵妃鸡、烧肉，还有火鸭，里面滋味最充足的反而是底下铺的洋白菜和西兰花，大家不要错过呀。不知道今年半岛还出不出盆菜，但其实很多广东餐厅都可以外卖订到，鲤鱼门系列应该也是有的。提前祝大家新年快乐啦，下期见，拜拜。